石门核一厂在地运转了将近有40年，而里长联谊会就表示，核能电厂的设立造成石门人口外移，对于观光发展有很大的限制。而里长更是喊话说，要台电让核一厂在107年就要除役，否则不排除要联署抗议。上个星期，全国反核行动联盟在北、中、南各地举办反核大游行。对于核一厂所在地的石门居民来说，核一厂在地使用了将近有40年。里长联谊会就表示，核能电厂的成立不只是产生安全疑虑的问题，在这30多年以来，对地方有许多的发展限制。而里长认为，就是因为如此，也造成石门人口外移的主因。人口拢外流，啊，过来一部分是连个迄个一寡迄落无遐大是公司，啊是啥物迄落，迄落一寡对地方发展的所在咧，拢无法度迄落地方无法度生存啦。迄几项限限制啊，包括核能电厂的限制，也有阿美山国家公园限制，也有地方的那个北海岸的空域个限制，还有地方的限制。都包括在内啊，所以阮家拢我都生存啊。石门区总人口数有10000多人，不过实际居住只有数千人不等，而其中还大多都是年长的老年人口。而对此，里长听到台电公司可能要将核一厂延役20年，直说当然不行，该除役就要除役。对啊，时间干嘛要除役啊？因为我们这发电个单已经对阮电损失非常大。啊，袂用阁一当当伫要演绎部分啦，你爱为别项的火器去发电啦，袂用当当囥把这责任阁囥伫阮遮，对阮遮损失非常严重啊。里长表示，石门辖内有阳明山国家公园，海岸线有北关处，再加上电厂设立导致人口外流，让石门无法发展，更不用说安全问题。而地方也期盼台电能够让核一厂如期在107年除役，还给居民一个干净的土地。记者许端义石门采访报道。